欢迎收听《修真世界》第549回。南岳等人这个时候都下意识的屏住了呼吸，他们听的是十分的入神呐、纷繁复杂的局面，寥寥数语，脉络就变得清晰了起来。柴青山呢继续说道，因此上在我的猜测当中，苍灵雪能够破局的可能性非常的小，决定这一点的恰恰是他的另一个特征，强烈的责任感。对付苍灵雪不好在明处，但是对付苍家和汝平商会，那办法就要多得多了。为了苍家的前途，我认为苍灵雪最后妥协的可能性极大。当然了，不得不承认苍灵雪极具才华，他依然存在破局的可能，因此我们要在暗中推动，阻止他破局的可能。为什么？南岳皱起了眉头，他本能的不喜欢这样的阴暗勾当。柴山青微微一笑，浑然不像在讨论一件阴谋，而就像是在讨论一个学术性的问题。他再怎么顽强，再怎么坚强，都不要忘记了他的年龄。毫无希望的困境，不断挣扎之后的失败所带来的挫败感和绝望，都足以让他走到他最脆弱的时刻。他就像是在看不到光的黑暗中拼命的挣扎，这个时候只要给他一丝希望，我们就能够得到他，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南岳等人悚然而惊，浑身发冷。苍泽这个时候忍不住问道，我们为什么不一开始就去找他呀？只要我们开出的筹码足够，未必不能打动他吧。我们的筹码永远比不过他们，当我们一开始出现，苍灵姐不会放过利用我们抬高他自己身价的机会，他会准手把我们卖掉，我们会成为所有人的敌人，然后被他们用各种手段排挤出局。我们只能隐藏在黑暗，他们的却可以在阳光下发力，这注定了我们的筹码不可能比他们更多。永远不要低估这些家族的狡猾和贪婪，他们是一群吸血鬼，他们最擅长的便是利用自己的背景和权势把其他人排挤出局。苍灵雪现在还想待价而沽，然而他对这些人还不够了解，他们不会给他这个机会。他们就像一群狼，狡诈而充满了默契，他们之间可以妥协，可以交易，但是他们绝对没有办法接受猎物和他们讨价还价。这是权势给他们带来的先天的优势，他们把这种优势运用了上千年，他们熟悉其中的每一处可以利用的地方，也习惯用它获得利益。听到这儿，所有的人默然了。尤秦烈淡淡的声音打断了他们的感慨，他是这方面的专家，如果你们愿意相信他的判断，他将成为你们的助手。犹豫了良久，南岳开口了，有劳柴先生。柴山青优雅一礼，很荣幸为各位效劳。左墨上下打量着这个扒的只剩下了一块遮羞布，浑身被无数禁制封锁的家伙。他周围众人呢，对这个细皮嫩肉的家伙虎视眈眈，一脸不善。他们竟然被人神不知鬼不觉的摸上了船，还当着大人的面儿。他们一个个都觉得颜面扫地，心情糟糕的很啊。被俘虏的这个家伙体型矮小，脸上的伪装被清除干净，流露出了一张相貌平凡的脸，但是他的身上布满了许多淡淡的纹路，像极了莫云海篆刻的魔纹。佐墨还是第一次见到其他地方也有类似的手段，细细的检查了一遍，佐墨发现这个人身上的篆刻并非魔纹，而是一种呢非常独特的符文。这种符文呢已经具备了一些神文的特征，正是这些接近神文的符文才让他的气息收敛到了惊人的地步。
如此众多的高手在场，居然都没有发觉。这些符文的效果让佐墨大开眼界，把这些家伙身上所有的符文全部的拓印下来之后，佐墨的注意力放到了另一件东西上，半截青铜环。佐墨一眼呐，就认出来这截青铜环残剑是一件远古神兵的残剑，青铜环上这种古朴甚至略显粗糙的花纹正是那个时代的特征，而且青铜环上有一股很微弱却又很独特的神力波动，想必这就是雷音寺才寻找的东西吧。佐墨把玩了一下，便把它递给了其他人。能够说让雷音寺如此大动干戈，这玩意儿只怕绝对不是一件神兵残剑那么简单。他朝一旁的护卫示意，那名护卫一脚踢在了昏迷的俘虏的身上。俘虏慢悠悠的醒转了，睁开眼睛，有些茫然的看着这一张张陌生的脸。而当他的目光触及到阿鬼的时候，一个机灵，顿时清醒了过来。一些恐怖的记忆如同闪电般的在他脑海中闪现，他的身体下意识的一个哆嗦。恰在此时，他听到有人问：“说吧，你是谁呀？”俘虏脑袋一懵，很快的他就搞清楚了自己的处境。周围的人一个个神情不善，而且浑身流露的杀气，让他不由自主心里一颤呢。再联想昏迷前交手的那几个实力恐怖的高手，他知道这次可是踢到了铁板。我是劳德光。佐墨和其他人对视了一眼，没有人听说过这个名字。别用这种没有听说过的名号来糊弄人，以你的身手怎么可能默默无闻啊。佐墨似笑非笑的看着劳德光。劳德光知道今天再没有侥幸的可能，爽快的交代：别人都叫我无影鬼手。无影鬼手？佐墨身旁的商队管事猛地睁大了眼睛，脸色大变，失声惊呼。他看到佐墨转过脸，连忙解释：啊，这无影鬼手啊，是九大禅门一带有名的神通，传说呢他从不失手，九大禅门开出天价悬赏，但还是拿他无可奈何，我们这次可是逮着大鱼了呀。劳德光听到管事的话，脸上浮现了傲然之色。佐墨看到了他脸上的表情，嘿嘿一笑：哎呦喂，真看不出来呀，还是个角儿啊。劳德光表情一致，想到了自己如今阶下囚的处境，脸上些许傲色立刻消散得一干二净。哎，这是什么东西？佐墨拿起传回到他手里边的青铜残环换了换。我跟你说啊，别试图隐瞒我们，雷音寺好像就是在找这个吧。若是把你啊和这个破玩意儿交到他们的手上，除了赏金，以雷音寺的手笔，说不得我们还会捞不少的好处吧。雷德公脸色一紧，想到自己若是被交到雷音寺的手里边，绝对是生不如死啊。对方的不善的目光带着几分老辣，他很快的打消了其他的念头。没错，雷音寺的确是在寻找他，这是一处远古遗址的信物。远古遗址的信物。佐墨眯起了眼睛，所有熟悉的人都知道这是他感兴趣的表情。既然交代了，劳德光啊索性光棍到底了。是的，在九大禅门发现了一片远古遗址，但是遗址笼罩着奇特的立场，没有信物根本就没有办法进入。信物总共有13件，全都是神兵残剑。遗址发现不久之后，便有推算占卜的大师找到了遗址开启的时间，就在一个月后。13件信物？哼，怎么可能有那么多的信物啊？佐墨很不相信的看着劳德光。不知道为什么佐墨的笑容总是让劳德光感觉不由自主的一阵毛骨悚然。他强自保持着镇定：我也不知道，这些神兵残剑都是在遗址的周围发现的，总共13件，九大禅门各有一件，另外4件就不知道落到谁的手上了。
一个远古遗址的信物会让雷音寺如此着急？我不信。佐墨摇摇头。劳德光顿时有些急了，这个远古遗址的一些资料已经查清楚了，它里面的其他东西还有，但是有一件根本没有办法拒绝的宝贝才让雷音寺这么着急啊。什么宝贝啊？佐墨忽然笑得很迷人。宝贝，哎呦，这两个字多么让人激动啊。劳德光却神情肃然。一件保存完整的远古神灵胚胎。祖母的眼睛陡然爆发出了骇人的光芒，原本脸的笑意瞬间消失得一干二净。你说什么？劳德光的脸色煞白，他终于知道为什么眼前此人总会令他感觉难以言喻的危险。此人的实力比他想象的还要强大，就像是一潭幽深的泉水，深不可测。强大的妖力和窒息感迎面扑来，就好像是一只凶猛的狮子在贴近了他的脸庞。他甚至于都能看清楚这锋利的獠牙残留的丝丝缕缕的血迹。是一件保存完整的远古神灵胚胎。劳德光的声音这个时候已经有些颤抖了，虽然不知道他是如何保存下来的，但是这一点肯定不会错了。每一件信物只能带五个人进去，除了九大禅门，每个门派获得一件，还有四件信物消失不见，他极有可能也落入九大禅门的手里面。多一份信物就能多带五个人进去，夺得的宝贝希望也就更大呀。为什么只能带五个人进去啊？佐墨寒声问道。不知道，据说是一种远古禁制，但大家都这么说。劳德光摇摇头，他害怕触怒佐墨，连忙又接着说，但这个消息很可信的，否则的话，那些大门派绝对不会如此拼命的在搜集信物。这件信物就是雷音寺从别人的手里边夺来的，他已经换过了七名主人，全都横死了。他忽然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脸色刷的一下子更白了几分，连忙辩解：“哎，我不是说你们呀。”佐墨完全不在意，光从劳德光说出来的话，他就知道劳德光并没有说瞎话。本来他无异于插手此类事件，别人或许对远古遗址是充满了好奇，但是对于佐墨来说，这方面的东西他早就经历了许多。然而一件保存完整的远古神兵胚胎，却让他的小心脏不受控制的砰的跳动了一下。神兵集装，当下最顶尖的武力装备，倾城和纵火犯几乎把整个墨云海掏空了，尤其是那些顶尖的珍稀材料消耗殆尽。这些材料啊，那可不是有晶石就能够买到的，哪怕墨云海如今富得流油，也没有其他的途径弄来这么众多的顶尖的材料。而这些顶尖材料基本上呢，都是用来炼制神明胚胎的。叠冰之术炼制的神明胚胎虽然说已经算得上是准神兵胚胎了，但是距离真正的神兵胚胎那还是有着不可逾越的鸿沟。因此哪怕金无影和佐墨有再多的创意和想法，也是没有办法炼制新的神兵巨装。佐墨堂堂墨云海老大，居然连一套神兵巨装都没有，小墨哥心里不爽得很。搜寻顶尖材料几乎成为了墨云海的长期的任务，奖励极高，但是从目前的进度来看依然遥遥无期。小墨哥的神兵巨装自然也就遥遥无期了。如今听说遗址里边竟然有一件完整的神兵胚胎，佐墨的心思立刻就活跃了起来。这件神兵胚胎对佐墨有着致命的诱惑力，而且更有利的是一件信物只能带五个人进去，这就意味着能够进入遗址的必然是各个势力的高阶武力。比拼高阶武力，看在自己身边，小墨哥瞬间信心爆棚啊。佐墨的目光这个时候转向其他人，每个人的脸上都流露出了兴奋之色。很显然，所有的人都明白神兵胚胎的价值，光是这件神兵胚胎
便说明这次没白出来。遗址在什么地方？在连尊寺统治的地盘，名叫安药界。劳德光老老实实的回答。琢磨转过脸，管事会议连忙说，这连尊寺下的确有个安药界，如果我们要去那里的话，我们要赶快啊，万一雷音寺关闭传送阵，那可就麻烦了。关闭传送阵？琢磨皱起了眉头。啊，我们现在这去连尊寺是必须要经过一处传送阵的，如果那处传送阵一旦被关闭了，其他道路虽然也能到达，但是时间可远远不止一个月，除非什么？除非走黑海飞线。说到了这儿，管事的脸色很奇怪。琢磨一愣，他的眼角余光注意到了劳德光的脸上也同样的流露出了几分恐惧之色。怎么，难道说这个地方有什么危险吗？管事的脸上情不自禁的流露出了惊恐，仿佛想起了什么可怕的记忆。他用几乎梦呓的声音说道，大约十年前我走过一次黑海飞线，当时的雷音寺正在和其他的门派发生冲突，因此关闭了那处传送阵，而我们船上当时需要必须在一个月内送到的百叶星坛，无论用什么方法，它只能维持一个月的花期，第31天它必然会凋零，再也没有半点的价值。为了购下这株百叶星坛，商队花费了近乎一半的财产，这趟路程必须成功。看到传送阵被关了，我们只好咬牙选择了黑海飞线。然后呢？曾莲儿好奇地问。管事的惨然一笑，当时我们整个船队是200多人，最后只剩下了19人。众人大吃一惊，谁也没有想到活下来的竟然还不到1/10。我们也都知道黑海飞线那是非常的危险的，但是那趟生意关系到了商队的生死存亡，老板呢专门花费了巨酬，请动了一名与我们关系不错的反虚期高手护送。管事的讲述却让每个人这个时候感到了惊心动魄。难道说连反虚期高手也没有办法获得你们周全吗？曾良忍不住又开口了。反虚期相当于魔界的帅阶，帅阶高手护送竟然伤亡还是如此惊人，那么其中的危险也就可想而知了呀。那位反虚期高手没能活着出来。管事咬了咬牙，他的面容扭曲，恐怖的记忆再次袭来，脸色煞白，他浑身都不断的颤抖着。这一下众人再也没有办法保持镇定，脸色极其微变。能够葬送反虚期高手的地方对他们同样有着巨大的威胁。佐墨的眼中这个时候却爆出了一团金芒。全力加速，用最快的速度赶到了传送阵。众人不敢怠慢，纷纷加速，整个队伍的速度是陡然增加。连续飞行了好几天呢，当他们抵达传送阵的时候，传送阵被重重战布把守，水泄不通，传送阵暗淡无光，没有半点的光华，显然已经关闭了。雷音寺早就预料到他们将要走这条线，人家啊早就准备好了，这步棋呢早早的就在传送阵预备着了。苏人的脸色立刻都变得难看无比了，怎么办？这传送阵已经关了，难道说最后只剩下了那条最危险的路线了吗？没有人愿意走啊，因为他们都知道黑海飞线是有去无回的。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修真世界》第500。